31到32节，来，我们一起来念下来。一切苦毒、恼恨、愤怒、嚷闹、毁谤，并一切恶毒，都当从你们中间除掉，并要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来想想看啊，你是一个充满苦毒、恼恨、愤怒、与人争吵、毁谤别人，原文里讲那个苦毒要叫阴毒，对人有怀恨，或是常常以恩慈相待，常给人恩惠，怜悯别人，能够看见别人的需要，而且能够什么饶恕那些得罪伤害我们的人，这个叫做新跟旧。新跟旧，我们要选择。新的一年里面，真的让我们看有一个调整。来，宣告下来。2013年，我要脱去苦毒、恼恨、愤怒、嚷闹、毁谤，穿上恩慈、怜悯、饶恕。再说，当你现在宣告的时候，你知道那个都是已经你里面在做决定。那一些的你里面可能那一种什么愤怒那一种就是苦毒已经在脱落，所以你要不要轻看你在宣告这个过程，因为你的话也是有能力。来，再次来。2013年，我要脱去苦毒、恼恨、愤怒、嚷闹、毁谤，穿上恩慈、怜悯、饶恕。来，下张投影片来，举起我们手起来宣告来。奉耶稣的名宣告，2013年，我要越来越像耶稣，来荣耀耶稣。再次来，2013年，我要越来越像耶稣，来荣耀耶稣。阿们。好，这个就是新人。你想想看，你现在是新还是旧？我想这是一个检查表。当然还有很多，但是这段经文里面就从这几个角度，我讲这个都是关乎从我们生命里面来看我们这个人。真的，我们要从生命里面不断的被什么调整、被改变。真的弟兄姊妹，有时候我们不要新跟旧，有时候什么不要是以为新来教会就是新，不一定啊。有些人刚新来教会，慢慢的已经在旧了，已经变成了变老了那有些老的嘞你不要让自己真的我就变成是老油条的话，可以不断的怎么样，生命一直有更新。我觉得过去一年看见很多弟兄姊妹在生命上的一些改变，真的信了耶稣，你的生命一定会改变，有很多一些很美好的见证。昨天下午就是在教会把那个讲道稍微在做整理的时候，就把那个好消息又帮那个好消息民宿打广告了好消息月刊就是那个电视打那个好消息因为他们名字取得好，有时候那个从外国来说，哎呦，你们民宿这么厉害，都还要出月刊了，名字取得好就成功一半所以那个好消息呢，那里面就讲到那个辜仲亮前阵子他们的大家长辜连松不是过世了他信主他说他的孩子都分享说，他以前没信主之前一个就是很严肃，他们对孩子是很严格，可他信了耶稣之后他把他生命改变了他变得真的很喜乐。孩子们跟他那个关系变得很近那篇文章包含那个好像真情部落格那个李新玉好像有访问我没有上网看，但是蛮精彩的一个访问。鼓励弟兄姊妹你可以去看一下，真的那就是人家怎么去经历，真的信了耶稣，生命改变带来很大的一个那个祝福临到在当中。所以我们生命改变非常重要。你生命一改变，别人看到你怎么这么快乐同样这么艰难，你怎么这么快乐？那一定会问你什么？你的缘由到底是什么？你为什么可以为什么这么开心？对不对离乡背井到上海去念书，苦不苦？蛮苦，可是你不是还是很喜乐的。你怎么那么喜乐？我跟你讲因为耶稣什么与我同在，人家真的，那我要试看看。我觉得真的，我们能够。很好的一个见证，就是你生命里面那个改变，别人一定会问说：“你怎么可以这样？”那你就可以带出很棒的一个见证，能够吸引人来到神他自己的面前。所以，好不好？我们要常常问就是我们自己当别人看见我们的时候，我们有没有越来越像耶稣？真的人越来越欣赏，越来越喜欢我们的生命好了，再来第二个部分来看我们怎么样穿上新人我们怎么样穿上新人？来，我们看这段经文来。如果你们听过他的道，领了他的教，学了他的真理，就要脱去你们从前行为上的旧人。这旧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渐渐变坏了。而且说来，
又要将你们的心志改换一新，并且穿上新人。下一章来。如何穿上新人？这边有3个秘诀非常重要。第一个秘诀就是什么？知识的更新。一起来，知识的更新。这边假如说如果你们听过他的道，什么？领了他的，学了他的真理，就要脱去你们从前行为上的什么旧人。这第一个，假如说你的什么，你听了，然后什么也什么领受了，而且行出来了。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看很重要，就是你一定要先什么？要不要听？如果你从来都不听啊，那就危险，对吧？因为你不知道真理是什么，你不知道真理，那你洗的就会有些偏差。这一次一个笑话在印第安那边有一个宣教士到那个印第安去传福音，后来那个酋长说我要信耶稣，我要受洗了可是那个宣教士说你有10个老婆所以你还不能受洗。我说好像他就说那不能受洗那我回去解决好了后来隔了什么2、3个月来跟那个宣教士说我开始受洗，我说你老婆都解决了吗？解决了。你怎么解决？我把其他9个给杀了只剩1个。有没有解决？可是这个他不小心这个犯了第几戒不可杀人而且一杀又杀了9个。虽然这只是个笑话可是你看如果没有知识、没有真理可不可怕？蛮可怕，是很危险。所以这边讲说，我们要在什么知识上什么更新那只有透过神的话不断的什么能够来帮助我们。所以那个哥罗西书3章第10节，所以你看以弗所书跟哥罗西书他们2个是有点像姐妹座。哥罗西书大概70%跟以弗所书是蛮像的这边讲说，穿上新人，这新人在知识上什么渐渐更新。真的，我们的思想，我们的整个生命价值观念不断的被圣化、被圣经化。很多时候，真的我们常常还是停留在过去很多一些错误。我记得有一次我在教会扫地。扫到一半的时候，奇怪我里面竟然有一个矛盾奇怪，我应该是从什么从外面扫进来，怎么从里面扫出去？因为我小的时候曾经去帮人家扫地过我们有一个同学，他们家是做那个餐厅的那有时候我就去帮忙，他们很热心扫地，结果把垃圾从里面全部扫出去，被他爸爸臭骂一顿，搞吸音一挂仔都把它扫尿尿的我那时候就印象蛮深刻，说扫地以后要怎么扫？这个是错误的我那时候想扫地一定要从外面不是把外面垃圾扫进来，是你家里面门口那边怎么踩要往里面扫。所以那时候我在教会扫到一半，怎么会把它扫出去？本来走了2步，我说我到底在搞什么怎么当了一个牧师，有时候还怎么所以有时候我们的思想里面都需要在被圣化。有没有弹吉他弹到一半噔？哎呦，不祥之兆。这个都是这都是电影看多了，对不对？噔噔那个口音那个不祥之兆，会不会真的我们都是电影看太多了所以就有一些错误的从世界来的那些什么想法跟价值观，这个都需要被什么被改变，需要被什么圣化。我想圣经就是帮助我们不断的回到真理的里面所以神借着圣经要不断改变我们的价值观能够带来我们生命的改变。圣经要说什么？常常喜乐，容不容易？真的不容易，是可以挑战的。这次我们去北印度那天中餐就请他们同工吃饭。吃饭的时候他们就反正是有人请吃饭的时候他们要点什么他们就叫了不然他们每个都很多人都叫了可乐他们要喝个可乐也不容易百事可乐。我就从那个百事可乐说，这个百事可乐是有学问的。我说你们很好你们看着百事可乐要怎么样？常常喜乐所以大家要常常喜乐百事都可以喜乐。来，你说来百事可乐凡事什么都可以喜乐，常常可以喜乐那是中午吃完饭到了晚上我们就搭火车，我们8点钟就到了那个火车站。那个火车就是我们从丰恩城就从喜乐城到丰恩城预计是9个小时的火车。那火车是晚上9点20，所以我们提早1个小时就到。一到之后一看，哇 ，delay 到了2点20分，几个小时。我们讲说那就百事可乐因为跟人家讲说百事可乐，这时候是你能不能喜乐呢？那个真是一个挑战了
我就带他们说啊，坐，买报纸铺在地上哈，坐着，然后大家就聊天哈，然后我就把书拿出来看了，哎，真的看到快2点，一本书已经看完，好，那个轻松学步教哈，把书看完了，哎，可是我2点20快到了，一看哇，要晚1个小时啊，3点20，有点那个喜乐哈，有点快不行了。我就喊仍然要喜乐，仍然要喜乐。然后等到3点20的时候去看，哇，怎么啊？屏幕都不出现了，不跟你讲到底几点要买，然后去问都没有消息啊哈。后来哈仍然喜乐，感谢主，到了早上7点20，火车等上来了，就等了11个小时，还有坐了12个小时，就一天哈，就是说真的有时候出去就是哈，跟印度他们，我觉得他们习得无助啊哈。他们也没有人去抗议，我们就会捷运5分钟会不会去抗议？对。哇，就骂真的，我觉得哈，另外一个体会，他们那边啊，说真的，有时候都没什么规矩，对不对哈？当然每一个没有规矩的过程里面，反而大家哈如鱼得水。我们这边守规矩，你看车上的对哈，红绿灯要不要遵守？我讲这个不是叫你不要遵守，是一定要遵守。但是如果有人不遵守，叫什么啊？发生车的，他们那边没什么红绿灯，不用遵守，所以没有看到什么发生什么车祸，而且那个车子跟人就这样，我们会说人会摩肩擦踵，对不对？车子摩肩擦踵，哇，真的哈，哇，每次出去就真的很精彩，咻哈，那种真的都在那一种哈，我们哪就是哇，都差那个哈几公分的哦，就是都差那几公分，奇怪就是撞不上哈，啊，没有规矩，大家都知道你会违法，我也会违法，说什么哈？就没有事情发生了，真的很特别。所以在北印度，我们看到那个城市里面，每一天都是神迹奇事，真的每次一回到坐车回到家就觉得哇得救了，就真的太开心了，真的每一天都在经历那个神迹奇事哈。所以那个我们鼓励弟兄姐妹真的有时候出去看一下，你出去看一下，我我们家那个乃轩出去回来看，真的他很多一些学习，真的。帮助我们真的要更感恩了哈！真的在台湾真的很幸福。来跟旁边说，在台湾是超幸福的来。好，刚才讲那个是什么？他说百事可乐，人家常常写那个真理嘛，对，你叫什么？进入真理呢？那真理就叫我们什么？得以自由。我觉得真的哈，如果是我们在台湾等上11个小时，不要11个小时，11分钟，可能很多人就看就上新闻就什么。哇，这个台北捷运什么，让别人等了11分钟啊！这个台北捷运站到底在搞什么？可能就什么哈，可能新闻就报。所以我觉得那个11个小时呢，你说都没有抱怨，我没有那么完全都是哈心到红心这么亮晶，还是会有稍微哈。我们那里面的同工就说，印度人到底在搞什么哈？我们哪天回来一个口头禅，印度人到底在搞什么哈？没有证据，印度人到底在搞什么？可是我觉得我们至少哈，我们整个哈，就说我们全家跟着哈3个全家，我们觉得也蛮开心蛮喜乐的哈，因为我觉得真的有真理在我们里面帮助我们好，真的可以什么常常喜乐啊，可以常常喜乐。那真理就带领我们什么进入自由的里面啊，那个真理就带领我们进入自由的里面。所以这边讲说哈，我们要学习真理，生命才能不断的更新，然后什么？不单是学习要顺服真理，我们必须愿意脱去旧的行为模式，按照耶稣教导的什么真理模式生活。所以说在那个过程中，我就有很深的一个体会，我是可以喜乐的，不要被你一个人一直在那边跳脚，那边生气，可是其他人怎么印度人真的哇，躺在地上睡了睡那个什么火车上面那个猴子爬来爬去然后那火车站里面牛跟你在那边真的很难想象铁轨上老鼠到处在那边开运动会我们乃轩蛮开心的，看了很多动物真的比那个六福村还精彩，都是野生动物园好，下一张图片来，这边看见我们需要真的有一个调整，生理帮助我们能够有些更新。那个检查表第一项讲到什么？我们不要怎么说谎，不要伪造。来，我们看一下这一节来。所以你们个人要拒绝谎言，以什么？个人以什么？银色说实话，因为我们是互为肢体。以前在读这段经文，可能有时候就是我们读不太懂，但慢慢的我们才能够去体会，为什么不要在那个不实说谎的里面。好，我们看下一张投影片来。诚实才是上策。一说来，诚实才是上策。上策就是一个新人很重要。
新的一年里面，真的我们生命里面好不好？把神的那个什么信实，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神一把说神是慈爱是信实，而且信实直到万代，那个信实的东西一直在我里面不断在提醒神是什么可靠说话算话的。可是说真的，我们说话算话吗？抬头看这里来，你现在你说话算话吗？有时候好像也不是那么绝对，对不对？我觉得真的我们要有更多什么，越来越相信，真的说话算话，不是那种男子汉大丈夫说话，那个是血气啊，不是，而是从你生命里面真实的我们说话什么，是让人可以信任。你可以被别人信任，是别人就能够什么跟随你，真的别人就会什么在你身上看见真的很不一样的那个生命的特质。所以真的要诚实。这边讲说，因为我们是互为肢体。所以不要你在欺骗的过程，有时候什么最后什么害到谁？害到你自己。啊，互为肢体。来，我问你啊，你的眼睛会不会骗你的脚？会不会？前面明明一个窟窿，说啊没有，我快过去，啪下去，剁下去，眼睛瞎掉了，会不会？因为什么？你眼睛骗你的脚，所以你的脚嘛跌倒，说你眼睛也跟着什么瞎了。你会做这种事吗？不会吧？那个时候后来就骗到自己嘛，所以我们要回到神的真理里面，就是要绝对的诚实，好，要绝对的诚实。来，2年前我们看下一张图片，2年前了哈。以前我们去印度，我看了，每一个人几乎还是有手机啊，而且很多人都是拿什么哈？尤其你到他们比较好的那种陌去的时候，看到每个都是拿什么，还蛮好的3星牌的什么哈。你知道现在苹果 HTC 最大的敌人是谁？啊？三星啊，哈，三星是哪一个国家的？韩国的。鼓励你们还是要用 HTC 啊，因为我们还是蛮爱国的哈。所以我们家师母去年办了一支哈，坚持一定要哈，这要用 HTC 的哈。那如果你不是的，也不是定你的罪了哈，你就继续用吧。但是希望你以后以 HTC 啊，这要怎么自入性的行销嘛？好，我要讲这个部分就是说哈，你看啊，三星对不对哈？他们目前是全球最大的什么电子制造的集团哈，每一年的那什么营收哈，已经大概不只是4兆，是超过了哈。但是你看啊，他们在1995年哈，三星曾经是一个负债高达170亿美金，好，濒临破产的一个期。为什么这样？因为他们以前造很多的产品，就跟人家推销说，哇，这多好用，多好用，可是什么？很多都是什么？碰风啊，虚假的层面。那他们卖了多少，结果都是在厂商放在什么？仓库里面根本就什么没有卖出去，他们透过这个方式在营造一个哇三星的什么三星的什么电子产品，手机有多好用，可是什么都堆在那个什么库房里面，所以他们那时候卖的不好，而且亏那么多。后来他们这个董事长这个人真的很有魄力他蛮沉痛的，召集所有全体的什么员工到运动场。这边看当面焚烧价值什么500亿韩元的产品，宣示什么？三星绝对不能再做出这种低水准的什么产品。他们怎么样诚实面对什么自己的问题，然后很认真的什么面对，是他们仍然在用欺骗这个方式。所以当他们很认真的时候，现在整个三星不得了看见10只手机里面有没有一半是三星的？有没有？大家都不用手机了，你们有手机拿出来看一下是不是三星的？如果你看旁边的看到，你就稍微瞄一下就好。应该不用拿出来看嘛，你也知道到底是3星还是5星的。好，你看这个什么，人家很愿意去面对他们问题。所以真的我们要穿上去，是我们愿意什么，认真的面对我们的问题，让真理来光照我们，让真理来引导，来帮助我们。所以我要鼓励弟兄姐妹真的你要认真你怎么样能够真的在至上更新你是要认真的读圣经。一说来，认真读圣经，所以婚礼不容易那连续几次的那个带着敬拜里面，他在分享，他每次要分享他读10章的所以他每次都有他的什么经历，每次都有他的见证。你们还记得他上期分享什么吗？马桶不通，先去什么读圣经；生命通了，什么马桶就通了，是不是？很多时候你事情不通，就是什么？因为你生命还没有通。所以我们宣告下来，天天10章，生命扩张，魔鬼紧张，就是你要读经大量，让圣经在你里面帮助你。然后我们现在开始的另外那个祭坛先从个人家庭的祭坛开始来做的来，一说来，人人开坛，那时候那开坛是不是跟民间那个不是开坛
我们那个条巷子有一个坛我们常常在祷告，最近不错已经很长一段时间看它关门了主人不知道跑去哪里，可能那个坛已经很关掉了。所以呢，你要什么？人人开坛遍地祭坛，真的遍地都在献祭的时候，你看到真的整个地区会变得很不一样所以那天我们礼拜四我们那边祷告，对，我们是用祭坛的方式隔天就有一个年轻人他就打电话来说，他来问教会一些真理的事情。昨天我就跟他谈，他谈得蛮开心，蛮愉快的。我觉得他是很认真在什么寻求面对生命。我觉得当我们在遍地足坛，所以看整个大环境就会改变，人的心会转向神，想要来寻求明白真理。好，除了我们穿上新人，第一个讲到说我们要什么那个在知识上更新以外，第二个我们要什么日常更新。我们看一下第4章来22节。知识的更新，还有日常的更新，这就人是因什么失意的迷惑，渐渐变宽。所以你看你很多时候你的那个失落不是一下子，是什么渐渐的。你还记得2个礼拜前我在那边分享渐渐的可怕来说来，渐渐是个可怕的东西。很多时候你的失落不是那种很快，是渐渐的，对吧？现在因为书要念的比较多一点，所以就什么就挪在这里我现在因为要工作所以渐渐是很可怕。所以我们还记得上次我讲那个故事吗有一个什么经营那个什么特种场所的它里面清一色的什么这些什么用这2个字比较好，有些得罪一些小姐，就是那些都是什么大专以上的。说奇怪书念的那么高，怎么会来做这种事情呢？因为什么？他登广告说你来就是做会计所以什么？真的有人去应征做会计1个月多少？12000那就是做会计。可是他做会计，看因为里面有些人怎么样他们也都很正直，只是端个酒而已也没有就是端个酒给客人而已，怎么样？可以领多少？24000。所以那个做会计做到最跟老板说，老板，我再端一个盘子好了，反正为什么不喝嘛1万要变24000，好不好？当然有人就我就去端盘子了，端。那端有时候总是会勉强喝几杯嘛那个坐下去喝的，对不对我怎么2万是48000，那到底我们在里面到底显示到我们是端盘子还是坐下去喝的？反正你都喝几杯了，就一坐下去就多少？48000好不好赚？蛮好赚的48000就是我只什么只什么陪喝酒不陪怎么被带出去的可是什么久而久之太可怕了48000也不能够满足你所以什么之后所以你看这个就是渐渐的可怕。来，我们看一下下段经文上次我们提到那个什么罗德是不是？他也是渐渐挪移站，挪到哪边去？所多玛。结果那个城是什么？神要毁坏。然后什么？你看那个亚伯拉罕也是一样，渐渐的迁往南地，因为然后跑到哪里去？跑到埃及去。然后在埃及把谁带回来？夏甲带回来，造成现在什么所谓的阿拉伯世界你看这都是什么有时候就是渐渐的，所以要留意。为什么有时候你已经渐渐的对聚会就说以前都会提前，现在已经慢慢的说我只要准时就好。好，你说来聚会不要准时，要找到。来说要找到，找到。你只听到说不要准时，没听到说要找到。就你要提早，不要慢慢的就是赶那几分钟。我就常常我们在跟神计较那几分钟，不要对神对你的信仰真理七折八扣的，神也来给你个7折8扣，你就亏大了。真的，你宁愿什么提早。所以你看你什么时候就发现什么？你是不是已经在渐渐的什么挪移站，渐渐的在你要留意，你会不会真的已经不可慕了？你对聚会觉得就是一个形式，你读经的亮光也少了，而且什么开始什么常常在发脾气了你的什么声音讲话的什么那个声调已经什么不太对劲了，那个表示什么？要留意你要什么？常常要什么？提醒自己要什么？要有些的更新要常常有些的更新。好，看下张投影片来，下张投影片来。那怎么样让我们的日常更新里面，我讲有3个点。第一个，你不要停止聚会，可以说来不可停止聚会。我觉得很多时候你的生命能够被被架上了，是因为你在聚会的里面。
这边讲说不可停止聚会，好像那些什么停止惯了，倒要彼此什么劝勉。因为当我们一起聚集的时候，能彼此相互激发爱心，什么勉励行善。所以我们怎么样能够在日常上更新啊？真的不要停止聚会。我们讲说你两大一小，什么叫两大一小？的祷告会、主日聚会、小组的聚会，真的你要能够守住这个聚会，在每次的聚会里面，相信神都会在这当中什么不断的把我们给带上来。第二个就是什么？我们要什么？来看一下，来常常更新啊，那个常常更新的，你要小心啊。你看那个什么车子，如果你在一些山边，它会有一个告示牌，小心落石，它在提醒你小心落石是什么意思？啊，小心落石是什么意思？小心石头掉下来，还是什么？他在提醒你，如果你看到有小石头要下，我看到有小石头在滚，就是表示什么？后面有什么？可能有大石。所以你要看你会不会有些开始已经在我们里面讲，已经开始不可目啦，开始有些就是就要留意了，就要留意。包含有一件事情了我想弟兄姊妹，真的我们要去处理这边讲说，不可含怒到日落，也不可给魔鬼留地。会不会你有些什么，就跟有些旧的院已经变成什么宿院？那个宿院有些呆账，有些旧账已经变成呆账。人际关系里面，真的更需要去，不要变成呆账银行都会打消每一年他们好几亿这是打消呆账我们没有那个本钱你就好好怎么愿意去面对，不要什么旧账变成呆账所以要留意，我要留意。很多时候你不喜乐是因为什么？你的跟人的关系已经出了一些状况已经出了状况。好了，第三个来，下一个，那你怎么样帮助你能够常常更新的？要建立好的什么属灵习惯不管是晨更、晚祷，还是真的很多，我想你可以去建立起来，这是新的一年里面要去建立。好了，第三个我们要看的来。下张来，第三个我们怎么样传承新人？第一个什么知识的更新，第二个什么日常的更新，第三个什么心智的更新。你说来，心智上要更新，要将你的心智什么改换一新那个心智我觉得非常重要。神看重我们的心智跟态度，真的神很看重我们的心智跟态度。那这次我去印度有一件事情让我真的蛮感动的因为师母就去问这些宣教的说：“你们打算在这边待多久？”我现在就不讲答案了每个人各有各的一些。趁我年轻这边多待几年以后，那我觉得我们的同工我们团队那几个同工他们讲说，我们已经打定主意在这里待一辈子。我听到这个时候里面蛮感动，但也掉眼泪。为什么掉眼泪？感觉就是自己的孩子、自己的儿女。他一辈子在印度这种印度阿三你里面那一种有一种不舍，但是他们竟然愿一辈子。我现在听到我里面真的我跟他们在分享的过程我就哭了真的为他们那个就是一种心智跟态度，他们愿意把自己什么给一个真的。有时候你讲说哇，怎么人可以在这个地方活下去所有的活下去怎么？因为我就有一个差异嘛，那个差异蛮大的。可是我觉得他们说他们愿意一辈子来服侍印度，我觉得真的那个就是一个心智跟态度。因为有时候我觉得我们要学像神一样，你有没有这个心智跟态度？我今年里面去想看看我们年初的时候很多人都改了新名字新有你新的名字叫什么？还没改还是旧的一个？有没有已经有新名字的？来，唱这歌叫什么？可慕。可慕真的来给他鼓励一下可慕可慕越来越可慕，越来越。